为什么陈泽熙你要离开这个团队呢？我当时就只是想见一个人，不影响到工作的话应该不会有多大的影响。我们的规矩是什么？节目录制时间，所有选手没有经过同意之下，不得私自单独外出。所有人都欠了这份函，这代表你们的承诺。所有的兄弟因为你被惩罚。夏之光、林俊杰，陈泽熙身为你们的团队人，他出去不见了，他也没有跟你说是吗？冰俊杰你知道吗？不知道。你们少了一个兄弟，演还是不演？你们这一组人今天所有排练取消，今天所有排练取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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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对泽熙有点小失望的，他这样做也太严重了，是不是有点太过了？这件事情可能会影响到我们的分数，所以之光就特别替泽熙着急。我没有想过事情会闹得很大，越到后面就是自责的感觉越来越重吧。其实我欠他很多，他作为我的掌门人，我觉得他真的是关心我，所以我就觉得我应该给他一个很真诚的一个道歉。那个上次那个我那个出的那个事情，想跟你深刻的检讨一下。他真的不需要跟我道歉，我其实还好，只是我觉得他必须要去跟他的团员们道歉，因为他自己做错的事情不应该让别人来承担。没有想到过会连累到这么多人，影响大家的休息，再次谢谢大家。齐哥从第一期就把我跟泽熙分在一块儿，我们就绑在一块儿了，我愿意跟他一起承担所有责任。支持我能改善莫大烟，后面的日子好好加油，加油。我今天看到他们都好像每个人都好有心事的感觉。你没有那种开心跟享受的感觉，有点苦，就感觉你好像累了还是怎么样。他如果不去走出来的话，那他们就会一直陷在那里头，这一点我就是特别担心。所以我真的很希望他们在舞台上表演的是让他们自己享受那个过程，而不是一种压力太大太比拼的那种感觉。